桃园双港嘉年华从7月20到8月31，每个周末都有惊喜活动。让我们先来看看周边的景点吧。首先来看看超酷的海螺馆，2楼景观台欣赏绝美海景，馆内有互动体验式展览。肚子咕噜咕噜叫了吗？来观光鱼市填饱肚子吧！这里有超级新鲜的海鲜，还有各式美味的小吃，让你吃到停不下来。接着来到竹围直销中心，9月1日前，每周末的早上11点到下午2点，消费满1500可得纪念品，满3000元加赠200元抵用券，每天限量100份纪念品和50张抵用券。再来，我们来到旋转餐厅，一边享受美食，一边360度欣赏美景，这种享受无敌了。走进造型货柜，可以认识各式海底生物，带小朋友们可以一起学习新知识。不止这样，8月24竹围渔港有音乐会，8月31永安渔港有金曲派对，众多明星等你来狂欢。桃园双港嘉年华，我们不见不散。